今天我又到了这个美丽的西温山上，这是从客户家里往下看。然后今天呢，这个现在又是空调，客户给我反映空调，开机以后说没反应，那我就看看是什么问题。难道又是启动电容？或者是压缩机，或者是风机什么的，那咱们再打开检查吧。还是一样的老套路。哎呀，我一天好，谢谢你，谢谢我的好客户啊。你要吃点什么东西吗？那不用，你不用操心。我检查我的，你忙你的去啊。好的，谢谢。不客气。这个是我的一个老客户，他人可好了。哎呀，每次到这来很客气。把这个打开来检查，专门谁去给我泡了杯茶。好，这个在这里了，都在这里了，对吧？好，现在我们先检查一下。还是这样，先检查一下电压。这头看不见。我只能猜呀。用这个看。没电压过来，它这没电压，它怎么启动？对吧？所以它这个室内电压都没过来。我们现在先把这个插上去。有些客户他是不知道怎么开，他把主电压关了。然后我们检查这个地方，它是这样，你看从这儿进来到这儿，这样进去到这儿。那我们检查一下，没电压嘛就，这电源电压没打开，它怎么有啊？那我们现在要进去开。转。那这个电源箱在这儿，我们现在检查一下，看看是。还录视频啊？对，现在看看。AC 看写着了，看跳闸了。跳闸还是有问题的，跳闸说明那个可能那里就有问题了。
但是我们无论如何先要把这个先复位，然后再打上去。有很多，我现在顺便讲一下，有很多客户不知道跳闸是什么样的状态，它其实是在中间状态，既不是在 off 也不是在 on。那这个时候你也不能先就往 on 上搬，你往上搬它是合不上的，你要先把它打到 off， 这样搬过来，然后再打过去，它就可以了，它就可以了。所以第一个故障就是没电源，我们把它解决，然后再看看它为什么会跳闸，肯定是有问题。不需要，你先别动，我来检查。现在就有了，应该。那我们现在在这个检查这里的电压看看，哎，现在有了240伏，对吧？所以电压现在有了。好，那我们先把电源断开，先把它断开。我们现在因为它这个是跳闸的，不是它关的，所以这里面肯定有问题。我们先检查，首先检查这个电容，看看有没有问题，然后再检查压缩机或风机。我们检查一下这个电源。这个是70微法，4.6微法，5微法，那么这个看起来启动电容是没问题的，这个70的5微法是没问题的，启动电容是好的。我们把它再塞上去。这个电容启动是好的。我们现在再测一下它的那个电阻，还是要拔下来，还是要把它拔下来。打到电阻档，测量一下这个，对，这边这个还要拔掉一个。先测量这两端。0.65姆。刚才测量好像没多大问题，我要他在楼上把那个温控器开开，试一下。楼上的温控器打开了，现在在转，压缩机好像也在运行。等会看看这里。这个已经在变冷了，说明可以了。没问题了。再继续让它运行一会儿。可
可能属于偶然跳闸，不知道。可以啊，你说。国外有这种考试，像国内那边要加什么证？当然要加。也要加。我10年了没加过。不，他不是说那个一定要加。冰箱也好，这个空调也好，它不是说一定要到了年限就要加。如果它做的质量够好，它一辈子都不用加。真的啊？对，它只要它不漏就可以了。你看国内的好像1、2年不加就不加。不加那是因为它工艺没做到，它那个这个焊接水平没到位，密封的不好，所以它就一点一点漏，一点点漏了几年就漏的没了。如果它工艺做得好，这些管子焊接的好，它就不会漏。你看像这里是吧？这儿看没？这儿对吧？像它这种露天的，冬天下雪啊、太阳晒呀、夏天太阳晒，不怕。要不要拿个手机把它罩起来？啊，不用，你罩起来，这个是散热的。到夏天散热，冬天的它要散冷，所以你不能罩起来。那现在看这里已经开始冷了，你摸这儿，这根管子都是凉凉的了。哎，对呀。这根管子是热，就是有点温热这样的，说明就是在制冷了。所以呢，我们现在要看室内的主机，要把风机有没有打开，那个风口有没有出冷风，你要去检查一下。对。还有说我想问一下，你看它连的那个管道就是出暖风的那个口子，但是那个暖风口子我看就我们家这一层客厅的这一层的，那你说楼上跟楼下它也会有风凉风过去吗？它是跟要看它的风道有没有做到2楼3楼啊。如果做到的话就肯定有，你就把所有的出风口都检查一下啊。行，我下进去。对呀。好，现在这个机子我们又等于是今天修复的第2台了。它这台机子本身没什么问题，主要是它电源可能是不是偶然跳闸了，跳闸了以后它就不知道怎么修了，不知道怎么搞了。好，那就只好叫我了。那我来给他一查，实际上是这个240伏的电源没有进来。那我一到他车库的这个电箱里面去查，果然是这个它是这个应该是30安培的还是40安培的这个 double pole 的这个 breaker 跳闸了。我把它合上以后，在这边再检查电容啊、启动电容啊这些这个保护啊都没问题。那我就合上就在家里把它指令给上，温空气接上，它就运行了。那现在正在运行，我们再测一下，如果没什么问题，这个机子也就算是修好了。好的，那个这台空调吸温的这台那个空调我们也修复了。再总结一下，它这个其实空调本身还没有什么故障，但是为什么会跳闸？这里面可能还是有一点点问题的，但是我要它继续观察。刚才那个把闸合上以后运行了已经有半个小时，没问题。我看着没啥问题，那就叫它继续运行。测电流也算是正常。等到下次再跳的时候，要做个详细的检查给它。那么这里修复我们就完成了。我们现在去下一家，有在吸温，它的那个不是空调，是那个Sub-Zero冰箱有点小问题。给它窝到个零件给它装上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出发。